我是点点，欢迎来到小金鱼 Snack Time。今天给大家带来一份有趣的点心——薯片帆船。准备葡萄干、酸奶、薯片、黄瓜、芒果。黄瓜对半切开，掏空，倒入酸奶，在酸奶上面放入葡萄干，最后插入薯片，充当船的帆。薯片帆船就做好啦。